我叫做张世锦，目前就职于福州物联网开放实验室有限公司。从19年加入实验室开始，我一直从事的就是解决方案的工作。自从数字经济大力发展了之后，我们这个职业有了一个新的定义，就是数字化解决方案设计师。首先的话，我们可能会对需求的部门和这个单位进行业务上的一些调研，然后结合他们数字化方向所要做的以及战略的一些的目标，我们会对应给他们列出他们所需要建设的硬件，包括软件，包括平台，然后再跟单个领域的技术工程师一起给企业提出具体的数字化的实施的方案。这个项目上的改造其实应该可以概括成2个方面，一个方面是硬件的这种实施和改造，另外一个方面是软件平台的建设。灯如果坏了，马上会有数据回传回来，其实我们会比群众更早的知道，我们就会提前去安排维修。其次，整个修灯的效率，它可能以前是在20-30个小时才能修完，但是我们基本上可能在10几个小时之内就能处理掉。